一个人极限8小时到任市吃一顿小龙虾要花多少钱？那个一对比都出来了，真的好大一个呀！上次去武汉吃小龙虾还意犹未尽哈，叫我们就近选择重庆到恩施2个半小时吃小龙虾。哇塞，你们看那点全是吃的，到了晚上那点肯定很漂亮。今天我们赶个招哈。哇，好多虾！为啥子那个虾是蓝色的？叫南龙虾。哇，给你们看一下，好大一个，而且特别的干净，全都要开背去虾线。那种适合弄啥子味儿呢？任何口味都可以。那一般好多都是那个普通食品，他们洗牙去做出的。这东西我们也曾经试过，确实不干净。如果你也发生天然的那个很重。还有个洋芋粑粑、麻辣口味虾、油焖蓝龙、冰镇酸梅虾，那个是普通的小龙虾，那个都是蓝龙，白白净净的，一波都开朗。好爽！那个虾肉吃起真的非常的鲜嫩，油焖那个汁儿哈，已经完全融入在那个虾肉里面。蘸上那个油焖汁儿，那口的好吃程度你们谁懂？那串香香的巴适。我们再来吃这个冰镇酸梅小龙虾，哇，闻起都好香哦！也是轻松一波都出来了哈，说的一定要蘸上那个酸梅汁儿。酸酸甜甜的，好开胃哦！巴适巴适，哇，真的太适合夏天吃了，冰爽酸甜。麻辣口味虾，剥虾的快乐你们谁懂？他们虾的品质和味道哈，真的可以。DIY 一个洋芋粑小龙虾汉堡，哇塞，看起来太安逸了。哇，那种搭配真的绝了。恩施的洋芋粑哈，真的好吃。来，吃面时间到，再加上我们剥好的小龙虾，每次都要吃的小龙虾拌面。等一下啊，看一下单子，460。好，付了哈。